咳嗽痰多是吧？咳嗽不是很多，痰特别多。黏不黏？容易咳得出来吗？基本都咳得出来。时候白有时候黄是吗？有些白有些黄，白的多，黄的少。除了这咳嗽以外，还有什么不舒服啊？其他没有什么不舒服。这2个月体重没变化吧？体重没有变化。他是喜欢吃热的还是喜欢吃凉的呀？我喜欢吃热的，不喜欢吃凉的。大小便正常不正常啊？大便这大多数是还是好的，有效也是粘马桶的。大便每天几次啊？一般要到4、5次。都是不成形的大便是吗？有效成型，有效也不成型。好像做过胃的手术也做过是吧？做过，胃也已经在上海动手术切除了，胆也没有了。是因为什么做的手术啊？胆总管不典型增生。那个胃呢？我当时有胃溃疡，这住院把它也切掉了一部分。血压怎么样啊？稍微高，我现在吃了几年的高血压药了，吃了药是很稳定。我看一下舌苔，以后啊，这个冰镇的东西就不要吃了，争取能戒烟是最好。您就适合这个清淡的饮食是最好的。看看您还有什么要问的，没问的我就给你开药啊。可以开药。